这个塑料大棚是你的？啊，是我的。这个大棚是咋回事？前天不是下雨了吗？啊，下雨了，下的已经比较陡了，拿雨水把它冲了，里头都震成你的水了。这柱子上这不是都还有叶儿嘞？种的有菜没有？杨没有种菜，准备啥时候种的？都准备都是8月中旬你这种的。杨这一淹，估计还得往后推迟了。哦，这里面的水是你把它抽来了？里面的水这是杨咱准备种菜了嘛？准备种菜了，赶紧把那个水杨这是戳着，这不是柱子啥都塌的都弄折了，柱子都折了。哦，咱去瞧瞧吧。瞧呗。这个棚建了有几年了？这个棚06年11月份才建。哦，这面积有多大？这面积都净的1亩多了吧？占地面积都是3、4亩地。哪个地方的柱子折了？这不是在那第6的前头第6的柱子都折了。哟，还雨了。哦，慢。走，你往前走。这才把这才抽了。抽水机，你把这流水抽了，你说？啊，这是用泵把它抽着，要不那里头都耗出去了。是用这个泵抽的啊。哦。哟，还塌的不少呀，你说？啊，柱子前头这柱子都折。说你还得重建呀？啊，把这再重新换柱子。你这个棚建的时候花了多少钱？花都是基本上都建不到10万块钱。这要重维修一下得多少钱？重维修一下最少也得几千块钱。得几天？柱子啥？你得全换了。不是，你要维修得几天呢？要几天，估计得10天半月了，干还得。因为做它太麻烦，一个柱子都得再重新换。像你这个棚这种情况，在村里有几家？在俺村有10几家，都是这样。哦。这个地方是大棚外面塌的地方，这现在塌的有多深？这呢大概都是7、8公分吧，那米比较深的，那米条有1米多这个。哦，前面塌的深。哦。你这个大棚建好以后，像这种情况以前发生过没有？以前也发生过，不过都是局部的，相对来说小一点。这一回是特别严重。这回是最严重的一次。这回是最严重的一次。这个棚是你的？啊。你的这个棚的面积有多大？1亩多。哦，这个水是啥时间流到里面的？下雨了。啥时候下的雨？前天下雨了。哦，我瞧这个柱子呀，也都毁了。毁了还不少的。没法呀。那这柱子，你说把水抽干了以后，再重新把它整一下。而且它水不抽干就没法整啊。这个大棚是谁的？这个棚是我南边的家的棚。这我这当时那个水没有抽的时候，也跟个这样啊。你瞧现在它这个棚里的水往别阴点，相对来说还少浅一点。我那会儿没有抽了，也是个这样。你说这个水现在已经往下面阴了一些。你瞧，开始有柱子上都有那个水，羊都落下来一炸了不快。你大棚一塌了？塌了，柱子塌了，你瞧这好些口子嘞。抻不下，快点把这手子没人弄吧是。这是把它补补。